哦，挑战在15米大鱼缸里面装一个高清显示屏。今天到了最关键的一步啊！大玻璃大吊车都来了，万事俱备，就差摇500。来，兄弟们，这吊车兄弟，你看这里还养了一盆柚柚，人嘛总要有点爱好，有一颗少女心。没错。哎呀，车都等你半天，摇500。最帅的人永远都是最后出现的。哇，一眼望不到头。刘哥的每次都是大动作，没有大动作怎么好意思要兄弟们点赞呢？是不是？还是老三好。来都有。莫山没有干。好，马的，轻轻松松又得500，不轻松哦，今天不止500哦。3个得不得？放啊！慢放，差距10公分到。好，开。这个不锈钢杆是要干嘛的？用来看的呀。兄弟们，看老姚焊这个弯不弯，够不够直？演出来干嘛？到点了还不吃饭了？又是20几个菜啊！别去了。跟你去猪脚饭算了。哎呀，稍等一下，吃个饭回来接着搞。喂，这么没有道德的老姚！你叫声姚哥哥先，姚哥哥，叫声先，叫不出口。即将安装2块大玻璃，剪彩。看看这玻璃的厚度。放。最多起到10公分左右，你有乜使起了？好，停。又是脏的一天。老姚换各种姿势打架。嘿。到，哦，退过来。好，再推一点。好。这块我打的，到时候漏水不要怪我啊，老姚。就你哦，反正伸手进去帮他。我也想帮啊。身高不够，凳子来凑。现在凳子也没用了啊，刘哥，就差一点了。Very good。来，兄弟们，鼓掌。OK。这脚白打呢，老姚。如果手机掉去怎么办啊，老姚？放在里面做展示品呢。第一块玻璃搞了2、3个钟啊，费了9牛2虎之力啊。第2块应该快很多了，是吧？慢。搞不完天黑哟，六哥，天黑都搞不完啊！这个布袋伸缩性太大了，吊不起来。这块玻璃有差不多1吨，哎呀，多冒险了！听个声音叽叽姐的。哎呀，那快点下班了，我要回去看世界杯了。下班，明天继续搞。老杨，这回又得下班了。今晚世界杯哦。明天又得500。耶，昨天刚焊的，你干嘛割掉它了呀？空间不够。电子屏进不去。还做了几十年焊的，最好就是这个焊头，还被割了。好在我会套工剪料，要不然更加拆不了。听到没有？听到没有？80，开掉。行，好，看。赏六哥一个广西特产。你们知道广西特产是什么吗？要兄弟们猜一下。放。1 2 3 1 2 3。OK。大东，你要爱马仕吗？兄弟们，谁要跟我说？爱马仕。OK。2块玻璃已经上完。就等最后1块了。怎么老姚，你的东西永远都是流水的呀？
个天幕安装费都贵过它。又换了个位置，从这边掉进去。好 ，OK， 好。说老姚什么时候这么苗条了？一直都是那么苗条啊，什么时候？你放心，苗条这两个字这辈子跟成功有没有任何关系 ？OK， 最后一块起标。哎，到，行，好，哎，这两兄弟在研究这个胶怎么打才能漏。我有6个天黑，快下雨了，快打电话给东海龙王哦。东海龙王没有用，我们这是南海。哦，哎，上面够不够？上面够，100%的。 15米水下电子屏的大玻璃安装完成。哎呀，最后一块大玻璃刚刚交给打上，就飘了几滴雨。好在老天爷还是眷顾我们的，让我们把玻璃上完了。哎，我们连续搞了几天，这几天天气太热了，大的东西呢全部到位了，3块大玻璃装好了，这个天幕也装回来了，剩下都是一些小东西。老杨，这几天爽不爽？有点爽。 这几天真的累了，这哥们了。哎呀，明天休息1天呗，后天继续搞。下一步开始装设备了，装设备就没有那么难了，但是需要精细一点。来，兄弟们，咱们一起来期待一下15米水下电子屏这个缸重新开缸的时候，你们想看什么内容？还是要看真的美人鱼，还是要看电子屏里面的美人鱼？来，兄弟们，还要看大肚油。大肚油。虽说赶不上世界杯开幕，但可以赶得上 NBA 总决赛。